欢迎收看 Mondo TV， 我又来到极限了。我今天要训练童司长。什么是童司长呢？就是很大咖，景茂建设公司的董事长，欢迎董事长。还有你的儿子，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帮我一下介绍一下你们两位。我是景茂建设的执行长，然后这个是我的老二，是儿子，儿子很帅哎，你是不是有很多女朋友？没有，两个还是三个？一个，一个。哎呦，等一下，你现在几岁？哎，看起来更年轻的十八。小时候十八岁就几个女朋友，蒋刚刚。啊，蒋刚刚。二十六。问号。问号。今天是这样子的，因为呢，他们是就是那个董事长都是很忙很忙，所以呢，他说他跟我讲说，他最近下半身有一点不行啊，不，下半身的力量，对不对？下半身很醒哦，很醒，他的力量有一点稍微掉了。而且呢，就是我们疫情结束了嘛，开始疫情结束之后呢，更忙了。所以今天就是带着这个两位好好训练，好不好？好，下半身可以哈，那十八岁一定可以了。是后半身还是下半身？都可以。首先呢，今天给你们参考一下我的菜单。对，其实我现在人腿没那么激烈，所以放心。而且今天呢，让你们使用的是固定的器材，因为固定的器材，第一个，我们的极限的固定器材真的很多，所以呢，就是不用担心，就是那个用不到器材。第二个，器材就是比较安全，因为动作是固定的，所以首先这个，英文叫做开的 ，butt gun， 快点，意思是开的。然后呢，合起来叫做 good gun， 因为这一块很容易热伤的。首先那个热身一下，一样，很多人用推的，但没有意义。先收在旁边，其实不用开那么多了，因为这是开太多的话用到筋。对，我们现在用这一块的肌肉，用这边加，下来的时候慢一点，就是理性做好，不然我的教练叫做开教练，一个老阿伯，很吵，一直骂我，就是你，开教练，我现在是走理性哦，热身，一二三。很多人说年纪太小站那个健身站不高，错，真的是这个跟健身没有关系，而且他已经十八岁了。一、二、三，加一，还好吧？这个重量还好吧？对不对？你跟女朋友在一起多久？4个月多。4个月，你看过吗？啊，看过啊。怎么样 ？OK 吗？也是这种阳光运动。哎呦，很好哦。你们怎么在一起 ？OK， 我很好奇，就是最近的年轻人，同学啊，同学哦，学校同学，听到了吗？同学，这个是离我们很久，同学，很久哎，离我们很久哎，加一，对，可以，这一块，我想说你这是手机哦，这个是手机吗？我想说你摸到手机了，是摸到手机是不是？我想说摸到怎么这么硬？怎么那么硬？是手机。通常热身这是三组，来，下一个动作，那我们先手都会用 squat， 但是第一个动作必须要很标准，那比较容易受伤。但是固定的器材的话，比较不会容易受伤，只是你的那个屁股要小心，因为很多人是屁股是往前，或者是那个不能离开这边哦，不然是很容易要到那个伤到腰。然后呢，推到不用太直的话，说膝盖会容易受伤，这样就好了，稍微微的，一样。这个比较累一点哦，等一下教你们怎么做。对，用脚跟推，对，慢慢下，好，对，推，慢慢，好，推，三，慢慢，四，再来，先回来，等一下，还没有。来，试下，一，可以，二，还好吧，三，还没有，最后，还没有，来，快试的20下，哦，对，二，这个比较酸了，三，四，递减，先开始是比较重的，对，要是撕下，
然后这是再递减一点点十下，然后最后是要重，就是为了重写，就是比较快，二十下，总共四十下。OK， 我相信你可以的。可以吗？可以的。我以前可以推到260。哎呦，我那个已经是，对啊，我们以前，我们好汉不抵当年勇。一，可以。二，可以哦。三，可以哦。呼呀呼呀。六。很好，七，对，八，再两个，九，十个字 ，nice， 很好，好，马上哦，马上哦，还没，来，试下，来五，可以喽，来，用脚跟对，用脚跟对，对，很好，一，不用太直哦，对，可以，二，好开心哦，今天我不用训练，太憋了，真的很开心，但是我先讲哦。我不是教练，我是选手，只是今天刚好要找到你而已哦。网友不用骂我、哦。好，哎，起跳，好，再唱个，三、二，最后一 ，OK， 最后这个比较累哦，加油，来喽，够二十下，够，来，递减 ，drop set， 最后来，一，对，到这边了，到这边对，对。三、四，加油！五、加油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再十下 ，Go！ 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哎呦，七。八，再九，再一个，哎，可以，十，这什么呀？刚才可以吧？可以，很好。好，我跟你讲了，基本上这个动作哈，一开始训练的话，两组都差不多了，因为刚刚是四十个 reps， 其实对肌肉的刺激非常的够。如果呢，我们今天还有准备两个动作，接下来呢，等一下就知道了，也很累喽。好，我跟你讲了，这个接下来这个很基本的动作。就是 leg extension 一样，也是在这一块的，大腿这一块的。但是呢，因为你们今天是刚好你们两个，你们来比赛，看你们的钢筋多不好啊，不，钢筋多好多好。到这边就算哦，要直的，到这边，到这里，给你们三十秒，可以做几下？看谁做最多下。对，就是三十。很简单 ，piece of cake 嘛，可以吧？来，家人一起运动的时候，真的是一起运动比较好玩的，因为我都会找男生朋友，有时候找女生，对，然后练完感觉不一样，就是因为男生朋友就是练完就吃的饭，女生朋友练完就喝个咖啡，对，小朋友在了，小朋友在了比较不方便，没事，来，这是大人的世界，来，准备呗，开始，一。二、三、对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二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三十。哎呦，停！刚好三十秒，三十下。好 ，I try my best. OK。你的儿子很会做人呢，很会做人呢，很会做人。准备呗，开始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二，加油！三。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停！哇！哎，平手哎，平手哎！我做的嘛，我做的人呢？哎，强哎强哎，平手哎！因为很多观众不知道你们到底要做什么东西，你帮
我们是自己的建设公司嘛，那当然我们就是盖房子了，开发这个住宅为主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也很喜欢去国外参观一些饭店啊，或者是一些有名设计师、建筑师做的建筑。那我会特别安排去国外去住新的饭店，或者是去参观一些建筑。但是每次去饭店，我一定会去参观他的健身房，哎呦，而且要用，所以出国呢，短裤、T 恤、运动鞋一定要带。你怎么那么行啊？不，怎么那么用心？你知道我去国外，我绝对不会去运动。你要去使用进入那个空间，你才能理解说，哎呀，他这样子规划起来到底有什么？你看成功的人，成功的男人就是这样子，不成功就是这样子。我是第一个去饭店。我第一个找酒吧酒吧是晚上对没有因为我白天很忙，那就是晚上就是喝个一杯嘛。我真的很没有办法，我到一个地方我还要去运动。很多人是这样，就是对那个健身房的要求很高。好，最后一个动作，基本上呢，我们今天开始 leg press， 那个 leg extension， 然后 leg cut， 三个动作前面后面都全部都练到，但是我们现在练的是这边 hamstrings后面大腿的后面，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那个腿的身体比例来的话，就是我们的下半身的肌肉量快78%，所以你的下半身的肉量好的时候，就是代谢会好，下半身会有幸福。是，没错，你真的你讲的好有说服力，你看他的气色看起来是18岁、啊，是吗？你真的是皮肤超好的，但是我下半身应该16岁、你自己讲的哦，自己讲的哦。16岁也好啦，对，刚开始嘛，对。其实这个速度不用太快，但是脚跟停下，这边停下，因为很多人是这样，用以前的我也是，这个要慢慢下，往上停下来，这样停下，停下，停三边停1秒，停下，下去慢一点。下去2秒就好，那上去就是快没关系，要停一下，放下去的是大概2秒。来，你先，不会太重了，停一下，对，下，你握得不错，停一下，好下。对，到这边对，停一下 ，nice。对，可以。因为有时候要这个大家注意，脑袋觉得OK， 但是就是过多的话，就是比较容易受伤，所以只是今天做到78就好，对，78、88，慢慢的加强。但是今天还有加码，这个很简单了。bonus 是什么 ？bonus 就是来呼吸，来，呼吸来，所以要推，没关系，就慢慢一样，大概3秒就好了，不用到这边，这里就好，这样 OK。 我跟你讲，因为这个动作 crank 很简单，然后直接这一块跟这一块上面比较多，然后我是建议很多人是只有这样，没有，我是希望你们做到一点点呼吸，就是管阔这边给他一个 tension， 到这边的时候再推。这一次我不会算时间，到底你们可以做几下一样的重量来。对，很好，可以，三，四个，再四个，可以了，一，靠，强了，二，好，42下，42，一，对，到这边，对，再推一点。对，到这边。再两个，四，再一个，最后一，来，42个了吗？42。我觉得他讲有合理啊，哥，因为他18岁。对，哥，再金多讲一下你几岁？
52。52？我觉得这样子父亲的关系非常好哎，爸爸健康，然后孩子也很开心。那哥，你今天呢有什么感想跟观众分享吗？我们今天就做下半身的动作嘛，是，所以下半身肯定会幸福。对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听到了没？对，董事长讲有讲说，下半身好的话一定是幸福。对，所以呢，说真的，不管年纪，就是你看今天是他们那个爸爸跟儿子这个年纪差那么多，但是一起开始运动，所以健身这一块，我是希望呐、找到像我们那个极限一样好的健身房，找到好教练。然后跟家人一起玩，真的非常的健康，非常愉快的事情。好，现在哥哥，这个是你盖的吗？对，这是我们公司的作品。干爹，干爹，需要关脸吗？我在这边关脸好了。对 ，OK。哇，所以你刚刚讲是说这边的健身房是很厉害，就是开始尝试把健身房的空间做比较大，然后把一些重训设备都加进去。然后他们这个社区已经交屋大概两年了，那开始交屋的第一年，我们有提供了教练的课程，去协助住户呢，可以让他们认识那么好，懂这个尤其是重训的项目，需要有更多的专业的这个知识。桃园的朋友们，真的你们有福利了，听到了吗？而且是他一直推广健身这一块，我觉得很棒哎。就是我们把运动成为生活中的一部分，这样。你看，太好了，那我可以参观一下吗？对，我们刚刚在极限健身房，对，对不对？现在来我们自己的健身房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嚯、哦，等一下，啊，这个真的是？这个是社区的健身房。这个是社区的健身房，哎、欸，这个。比台北的那个就是个人健身房那些还大哎，设备应该比较多了。哇塞！而且它刚好面对外面的我们自己社区的中庭，还有旁边一个公园。因为基本上很多人习惯就是跑步机嘛，有氧的，是心肺训练。对，这个比较不用教练教的。对对对对，哇！那我们就在后面这里增加了一些重训复合式的，哎，都有哎，像那个 rock pull down 是不是背嘛？还有这个是前臂八度，还有那个胸，今天做的，对。然后里面我们有做了一些壶铃的，然后或是上一些少比较少学员的小型瑜伽课程。哎，这个超棒哎！我是在台湾没有看过健身房那么的丰富的社区的，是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。你的住户太幸福了吧？里面还有空的房间吗？啊，卖完空的房间叫那个 Airbnb。哎呀，这里真的好棒，这边已经卖完，卖完了，交屋两年了。好吧，好吧。这个重训设备的部分，我们自己有请教练来录了这个使用的一些说明影片，然后我们把它做一个 QR code， 所以住户如果要看，他可以用手机一扫，然后那个教学影片就会出现。对，那至少你要一个基本的使用的这个资讯，比较不会有危险性。然后还有像这样子，我们是会限制12岁以下的小朋友是不能进。嗯，对，差不多。因为你有哑铃嘛，有这一些。这个比较危险的，对，固定的还好了，就是那个要去找大家 free weight 要还是要照教练的，不然很容易受伤、啊。对，你看桃园人，你们真的很幸福哎！我这是中乐透的话，一定要买两副。那我中乐透？不用中乐透，没有，我就拿冠军，拿冠军才10万块而已，不够。You said to see your family, but I ran into you yesterday, and you never saw it coming.